主后2025年4月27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，把握机会拍开心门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雅歌书第5章第19到16节。我的小妹，我的新娘啊，我有入去我的园内，挽我的物药甲香料，食蜜葡甲蜜，啉我的酒甲奶。我得困，毋过心犹精神。听咧，我亲爱的得拍门，讲：我已经脱衫，着搁穿袄；我已经洗骹，着搁拍垃圾袄。我亲爱的对门旁伸手入来，我的心为着伊激动。我起来，要甲我亲爱的开门。物药对我的双手滴落去，对枕头仔滴落去门串。我甲我亲爱的开门，毋过我所爱的已经活转身去啦。伊拄则讲的话，互我心不附体。我找伊找无，我叫伊，伊无应。城内巡逻的人拄着我，拍我，伤我。顾城墙的人将我满身躯的棍抢去。耶路撒冷的查某囡仔，我拜托恁，恁若拄着我亲爱，着甲伊讲，我因为爱情治病。你即个查某囡仔中上水的啊！你亲爱的比别人亲爱的有啥物较好？你亲爱的比别人亲爱的有啥物较好？但你愿答应你的要求。我亲爱的英俊搁勇壮，是万人中的第一。伊的头壳若纯金，伊的头毛暗搁球乌，亲像乌鸦。伊的目睭亲像歇伫溪边的粉鸟，用恁世界，亲像宝石安置好势。伊的喙皮亲像花园沁出香味，伊的喙唇亲像百合花滴落真芳的物药。伊的双手亲像金的管，像青玉；伊的身躯亲像光骨的象牙，像蓝宝石。伊的双骹亲像大理石的条，安置伫纯金的座。伊的体格香味亲像黎巴嫩，水亲像碧香树。伊的喙真甜，人人意爱。耶路撒冷的查某囡仔，伊就是我亲爱，是我的爱人。把握机会拍开心门，敢若用寥寥数语，雅歌第5章30到8节，就交流出爱情悲剧的幽微之处。伫大暗暝，女子的厝门口传来情郎拜访的敲门声。女子却因为早就已经洗好准备要困，所以无要甲伊开门。男子袂死心，试要甲手伸入去门旁，若像为着开门，也亲像是要表达爱意。无论安怎，此举互女子心动。拄想要开门的时，男子却已经离开。急切想要见到对方的女子，袂顾得衫穿无整齐，就开门入去。伫夜色茫茫中找找，无下体统在后叫，也无怪。当伊拄着日夜的顺境和城墙守军，竟然互认为是性工作者受拍伤，搁互夺走可能是身上唯一的遗物，
破筋。我因为爱情治病。故事的结局停留伫遮，女主哀怨的自人回荡伫情郎离开的绝望中，互人感叹毋甘。若将这条互人感觉遗憾的爱情故事，对比上主甲人的关系，容易互人联想到上主就好亲像诗歌中的情郎，一而再再而三造访咱的性命。但是咱真容易因为真侪次要的原因，拒绝互上主进入咱的生命中。对这，以赛亚书55章第60讲，着趁上主找袂着的时找求伊，趁伊伫身边的时求救伊。虽然身为基督徒的咱确信，既然耶稣已经伫十字架顶大发成啦，随后主为咱牺牲，搁活上天，互咱确信伊必定袂离弃咱。但是今仔日这段经文还在提醒咱，应当把握上主造访的机会，用行动来回应诚侪伊的子民。马偕牧师的第一位学生严清华阿华，伊信主的契机是伫某一处协同地方的士绅、读册人拜访马偕，佮甲马偕辩论信仰的暗暝。辩论结束后，严清华独自向马偕讨教。马偕即时邀约伊同齐吟唱圣诗。剧团因唱的圣诗是甲主永远徛起。这首圣诗放伫1964年版圣诗第355首。歌词的大意安尼讲：虽然现在人伫外邦旅行，无法度见到天父，但是幸好岁月如梭，旅程中的每一站拢离天家搁较活近。这首诗歌深深感动严清华的心。意思，伊对马偕讲：你所读的合我的心意，我喜爱诗句，感觉受到安慰。我已经亚信偶像甲迷信。隔日，阿华就缀踮马偕身边诚侪马偕上得力的学生甲同工。直到马偕因病过身，阿华终其一生拢无离开上帝。咱相信，对伫上主所疼的子民，伊必然每日向咱的心灵拍门，毋但借着聚会、诗歌敬拜，也借着读经、祈祷这个灵修方式，愿咱的心，互上主感动的时，拢会当积极回应，邀请伊进入内心。默想，我的心是毋是向上主拍开，互伊掌管生命的全部？我的心是毋是向上主拍开，互伊掌管生命的全部？咱来祈祷，主动向人的心拍门的上主，愿你来充满我，感动我的心灵。我愿意拍开心门，互我的生命受你塑造、翻转，通得拥有全新的生命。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所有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